Hello，小伙伴们，大家好啊！今天我给大家做的主题呢，是想做一个迪奥2018口红圣诞限量套装的这一个在嘴上的试色，我一个朋友送给我的。然后它这个套装呢是皮质的那种，软软的、细细的。然后它上面呢是这种很好的五金件的这种质感的，这个 logo 还有体的这种星星啊，然后上面有英文是 Face Love，就是比较好的一些祝福语。打开来是这样子的，是有这样子5支口红，还有是1支正装，这是5支替换装。这正装现在这里面放的呢，就是他们家最经典的这个999，也就是我现在嘴上的这一支颜色。我现在就是先试这一支999，这是我一个薄涂的状态，大概是这样子的。看到它的这个前面是那种星星，就是它这边变成了星星这样子的一个造型，然后打开来。转出来，这个底部有这个星星的图案，是这样子，然后上面有刻字，刻的是 face，就是相当好看、漂亮的一支口红了。我今天手上涂的也是999，现在就厚涂一层给大家试一下，就是涂两层的效果，就是相对来说就是比较偏正红了，然后我再涂一层。上面的星星已经没有了，那你看到现在就是一个很红的状态。然后像这个颜色的话，就是999，因为我也有一支嘛，我觉得平常就是日常的话，就薄涂一层，非常非常的自然，也很显气色，对黄皮非常的友好，跟我手上的颜色，这是999的指甲油是差不多的，它就是非常有气场，非常适合一些正式的场合。接下来就是其他，还有是5支替换装，那我们来试一下这5支替换装吧。我们可以看到它每一个小小的这格里面，它还放了一个红色的这个丝绸的，上面有一些小字，整个设计感都非常的好，非常的有质感吧，这样子。然后我现在试这第一支是434，上面的星星和这个字，我没有试过这种这种颜色的唇膏，我想试一下。就是薄涂一层，我觉得薄涂一层之后，就是整体感觉，没有什么区别，非常的自然吧，很日常，倒也不是不显，不适合黄皮，不显气色，倒是挺日常的这个颜色。那我就再涂一层。那我现在就是这个厚涂的效果了，我们再可以看到，就是其实它不是一个非常显气色的颜色吧，但是就是配合大地色系的妆容还是很日常的。第二支呢，我们来试一下这一个999，还是999这个色号。它999有分两支嘛，一个是那个 matte，就是比较雾面的，还有一支是比较亮的那种，就是两支唇膏。你可以看到这一支就是正装，这一个是比较亮的那一种，这支999呢就是雾面的这种质地，所以这两支都是999。现在就试一下这支999吧。999还是非常显色的，你看就是涂在嘴上一下就是气色就很不一样。然后我个人是比较喜欢这种偏哑光的质地的，其实我不是很喜欢那种闪闪的那种质地。我觉得如果没有999的女孩一定要必备这999。就是这一支呢是色号是772，我就是也在我嘴上试一下，就转开也是这样，同样一个星星的标记，然后上面有一串英文字母，哎，就每个都舍不得用那种感觉。我最近特别喜欢迪奥这个品牌吧，就是从暑假开始，尤其是现在它新出了两款包都巨好看。就我算是一个就是唇色本身比较深的人，所以就是其实你看涂我本身就是如果不涂唇膏的话，虽然气色还是很不好，但是也其实也不至于非常的暗吧。对，这就是涂两层的这个后果。其实我觉得还是非常日常的这个颜色，这个叫什么 Classic Matte，就是一支比较雾面的口红，我觉得还是非常非常的日常这支口红。口红试色真的是一个，我以前看博主30多个颜色，我真的觉得他们嘴快烂了。我觉得这些博主都非常的敬业，还就是试到第5支，我感觉我的嘴都要不行了。那我现在就试一下，这个是080这个色号，叫 Red Smile。
哇，这只也是很红的一个啊，它上面刻的是 Bliss， 然后一个星星，星星里面是个 CD， 然后我涂一下。我个人是比较喜欢这种比较偏正红调的口红的，因为我本身肤色比较黄比较暗嘛，所以我只有涂这种颜色才会显得比较有气色有气场。对，大概就是这样。其实我觉得跟999差不太多，可能偏橙色一点，毕竟是 Christmas 嘛，所以可能就是商家想做的就是正红一点，比较有喜庆的这种颜色。最后一支是683这个色号，那就是哦，这个颜色很好看，肯定很日常。天哪，这上面写着 Trust， 我爱，真的，我觉得很舍不得用。这每一支上面都有个星星，里面都有个 CV。这支很润哎，真的很润。这个就是很日常，很日常，就是非常符合就是那种豆沙色那种感觉。嗯，就是晚上这灯光下面，暖光灯下面真的不是很明显。这就是这六支不同的迪奥的这个颜色啦，整个做工什么的还是很精致的。我看到网上有人把这个改装成迪奥的小包包，我觉得也是可以的。反正我觉得这个做化妆包也是很好的。我这是英国版的，我好像我听说北美版或者是中国版或者什么，我觉得可能跟我英国版色号会有不一样，可能每个地区比较 popular 的颜色都不是一样的吧，很值得很值得入的，至少我很喜欢。然后我也要谢谢送给我这支套装的这个朋友，他真的是非常有心，因为我就说过一次我挺想要，那天就是拿给我了，我非常谢谢他。希望如果你们能买到的话，你们就去尝试一下，它的价格好像是在130多镑左右，那可能就1000+人民币。谢谢大家观看我这支视频，喜欢我的频道呢，就给我的频道点个赞吧，或者订阅我的频道，你就可以收到我的消息啦。我之前有很长时间一段时间没有录视频，那我现在我已经回归了，所以就是我的视频还有很多不足之处，但是我也会慢慢改正的。包括对着镜头说话，我觉得老师说的不利索，但是谢谢大家的支持，谢谢，下期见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万圣节 ，Halloween， 然后我们现在要去一个 party， 今天是我带的妆容啦。有点画的有点毁了，不过万圣节不就是这样吗？越奇怪就是越好，对吧？就是画的越毁，就觉得你还是就化了妆的，所以，对，就这样，我去 Halloween party 啦。